前华裔小姐 model 艺神希归为两子之母，仲系咁靓。早前佢宣布有咗第三胎，继续净系肥肚唔肥妈咪。星期三佢就喺 IG 公布第三个仔仔已经平安出世，改名方法仲好特别噶。原来艺神希同老公揀咗两个英文名写喺纸条，放喺 BB 手心，变相纸冇俾佢掉走，就当系 BB 嘅最终决定。最后就决定叫 Nigel 啦。艺神希喺 post 入面话，只系希望仔仔健康快乐、平安幸福咁长大，仲有要同两个哥哥相亲相爱啊！